前进来的前4名。哎 ，Hello，Hello 慕天，好久不见。Hello Sophia， 哦，晨晨来了，你好。好，我们现在开放现场报名，在4位。如果有那个在 OCP 社团里面妈妈还没有帮你报到名的，我们现在开放留言哦。待会我们会一起来唱 Hello Song， 所以我们会唱到小朋友的名字。如果呢你想要先帮你的孩子报名的话，我们现在开放4位，妈妈可以留言孩子的名字，待会我们会一起唱 Hello 哦。Hello Andy， 如果已经在社团里面，妈妈帮你报名的话。跟老师挥挥手就好。Hello， 安妮、阿芝芝、娜娜、鹏鹏，嗨 ，Hello， 娜娜，好久不见。Hello， 阿星吗？阿星好。那我现在先来点名喽。好，第1位晨晨要，再来第2位是慕天跟 Ariel， 嗨哟，再来是 Ethan 跟 Sean 哟，好 ，Hello， 再来下一位是 Abby 哟，好，再来我们是阿妮、阿芝芝哟，好，再来娜娜跟鹏鹏哟，好，我们还有一位是评委跟多多，不知道来了没 ？Hello 哟。君君跟腾腾 ，Hello， 好，那现在我们还剩下最后1位，等一下我们就要开始唱 Hello 咯。君君跟腾腾，好，再来下一位是 Sophia 哟，哥哥开学了吗？好 ，Sophia， 好，再来是阿星哟，好 ，Hello， 你好，好，再来呢，阿星点过了吗？好，下一位是君跟腾腾，嘿哟，好，等一下我们要跟着老师一起来唱 Hello， 好，现在如果你耳朵有听到声音的话，我们请妈妈帮我们按一下爱心，好，听得到声音吗？然后孩子呢，我们请他坐远远的，因为等一下我们要跟着老师一起拍拍子，好，所以我们不要离手机太近哦，好，我们要一起开始了哟，好，等一下我们会一起来唱这首 Hello。我们 Hello 之前呢，先预备动作，当，谢谢。好，如果有听到老师的声音，请大家帮我按个爱心，因为待会我们在这一首歌结尾的时候呢，要考验爸爸妈妈的反应，我们要很多爱心出来哦。好，现在音乐老师会弹乌克丽丽，那请大家跟着我乌克丽丽的节奏拍拍子哦。好，准备咯。
So glad to see you. Hello， 评委 to 评委 So glad to see you. Hello， 多多 to 多多 So glad to see you. Hello， Sophia to Sophia So glad to see you. Hello， 阿信 to 阿信 So glad to see you. Hello， 君君 to 君君 So glad to see you. Hello， 腾腾 to 腾腾 So glad to see you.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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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现在伸出你的一只手指头，我们要用手指头来拍拍手，拍拍手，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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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嘟。Hello, everybody, so glad to see you. Hello, everybody。等一下，爸爸妈妈的那个反应大考验来了。最后你们会听到呦呦呦呦呦呦的时候，我们要请爸爸妈妈们帮我们按出很多很多的爱心，准备好了。We're so glad to see。还没有开始哦。等一下我们数到 1, 2, 3的时候，要请爸爸妈妈帮我们按爱心哦，准备咯。We're so glad to see。一起数 1, 2, 3，准备咯。1, 2, 3，准备。呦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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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看到很多爱心的，请跟我们挥挥手。Hello， 大家晚安。今天我们一样要在睡前陪大家一起唱歌。今天呢，我们要唱2首歌。第一首是在你们这一季的冬季课本里面。如果你有这本课本的话，谢谢大家爱心源源不绝。Hello。好，如果你有这本课本的话呢，请大家帮我们拿出第6页。这一首歌呢，它其实不是歌，它是一首念谣。那念谣它的意思呢，因为它就我们歌曲的组成会有3个东西，一个是歌词，一个是旋律，一个是节奏。可是如果在念谣里面呢，我们把旋律拿掉了，只剩下歌词跟节奏，所以我们可以让孩子专注在它的节拍上面哦。所以如果你有课本的话，我们可以看到接下来这个给大人看，我有没有看到上面有很多很多的豆豆？这首歌它是一个6/8拍子，所以待会你会听到它的节奏是嘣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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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嘣。好，那再来这个念谣呢，它的主题叫做 water play， 所以里面我们可以看到很多各式各样不同的水哦，有水龙头的水，还有喝的水，还有天上降下来的雨水，还有眼睛里面的泪水，最后呢，还有在我们浴缸里面好多好多的水哦。所以首先呢，我们先请小朋友帮我们拿出很多的小水滴，1滴，再拿出1个水滴，2滴哦，请大家帮我们比出小水滴的姿势哦。大家准备了 ，drip drop drip drop drip drop drip drop。哦，这个是小水滴。那如果很多很多的小水滴的话，会变成水花。Splish splash splish splash splish splash。好，请大家先拿出小水滴，我们要一起跑出很多小水滴来了。Drip drop drip drop drip drop drip。小水滴的声音是。小水花 ，splish splash splish splash splish splash splish。接下来水龙头，我们回到家第一件事情就是要去找水龙头，因为我们要开水洗手哦。Water pouring into the sink， 开水。好多水跑出来哦，回到家好渴，我们来喝一口水。
swallowing water as I drink。好，来喝水。咕咕咕咕咕咕咕。接下来来了一片大乌云，乌云上面掉了好多好多的雨滴下来，看来是很大很大的雨哦。Raindrop falling down from the sky， 噼嗒啪嗒啪嗒，噼嗒啪嗒啪嗒，噼嗒啪嗒啪嗒噼。接下来这只熊熊在哭了 ，Wiping away the tear from my eye。Wiping away the tear from my eye， 帮熊熊擦擦泪，再擦一下，最后我们要到浴缸里面一起来玩水。Playing with water in the bathtub is fun. Blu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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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up. 喂，最后洗完澡以后，我们要把洗澡水放掉哦。Let out the water and then we'll all down。洗澡水要准备放掉，我们说出旋转，转，准备了 ，1, 2, 3，所有的水都不见了，这就是这一首 Water Play。好，再来呢，我们下一首要跟大家分享的歌呢是 Wheels on the Bus。我们先做出刚刚的转手，转，停。再试一次哦，转，停。好，待会我们会跟着这个巴士上面的轮胎转啊转的，我们来看看今天这一台巴士要带大家到哪里呢？哦，我们请刚刚有跟着老师一起做动作的爸爸妈妈帮我们按一个赞，看看小朋友刚刚有跟老师一起做吗？因为下一首歌我们也要请孩子帮忙一起做动作哦。好，准备好了，现在请大家先拿出你的小轮子，转。好，开始喽。The wheels on the bus go round and round, round and round, round and round. The wheels on the bus go round and round all day long. 小轮子转完换大轮子，转。The wheels on the bus go round and round, round and round, round and round. The wheels on the bus go round and round all day long. 哦，再来这个巴士上面还有喇叭，司机要准备按喇叭了哦。哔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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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e horns on the bus go bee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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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eep. The horns on the bus go bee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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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ll day long. 接下来这个巴士上面的门，关起来了，又打开 ，open and shut. One more time, open and shut. 再一次 open and shut. 跟着我 open and shut. The window on the car go open and shut, open and shut, open and shut. The door on the bus go open and shut all day long. 现在门关起来了，等下数到 1, 2, 3才能打开哦，准备咯 1, 2, 3, open！ 等下数到 1, 2, 3要关起来 1, 2, 3, shut! The door on the bus go open and shut, open and shut, open and shut. The door on the bus go open and shut all day long. 今天这台巴士呢，它要带着我们到哪里？原来它开到了一个农场里面哦。这个农场里面呢，住着很多的动物。首先，我们先来看看这个农场里的农夫开着一台，他开着一台牵引车，他要做什么呢？我们来听听这一台牵引车它会发出什么声音？吱吱
准备出发喽！我们现在请上农夫的这台车，我们要准备跟着这个 farmer 一起到他的农场里面去参观喽。现在请小朋友一起坐上爸爸妈妈的车，我们现在要来开车。接下来我们到了第一站，第一站我们到了这个鸡舍，鸡舍里面有好多的什么？有 chicken， 还有 chick。我们有很多的鸡，我们来听听看，它会发出什么样的声音？小朋友会发出这样的声音吗？好，接下来我们要来到这个鸡舍里面，跟着所有的 chickens 一起来唱歌喽。好，请小朋友拿出你的The chickens on the farm go The chickens on the farm go all day long。第一站到了，我们跟这些 chickens 说拜拜，我们又要去下一站喽。哇，草地上有好多只牛，我们来数数看，有多少只牛在这边呢？1 2 3 4，有4只牛。有4只 cows。这个牛在草地上，它要怎么叫呢？我们来听听看。所以这只牛 ，The cows on the farm go mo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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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e cows on the farm go mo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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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ll day long。我们经过了草地上的牛，接下来我们又要来到下一站。下一站有好多的什么小只的。有人看到吗？请小朋友，如果有看到的话，请告诉你的爸爸妈妈你看到什么。请爸爸妈妈帮你留言，他看到什么？一只的 ，Hello。这里有一只，我们来听听看它的声音是什么。有好多只小蜜蜂，对，谢谢。好多只小蜜蜂，我们伸出我们小蜜蜂的尖尖的刺，扑到小朋友，再一次，嘟鼻子。The bees on the farm go The bees on the farm go all day long。我们看到了好多只蜜蜂来到了这个农场。小朋友好怕，很怕蜜蜂的小朋友，请回到爸爸妈妈的怀里，因为爸爸妈妈要准备保护你，不要被这个蜜蜂蛰到。我们请小朋友都回到爸爸妈妈的怀里，因为接下来爸爸妈妈要唱一首摇篮曲给你听，然后我们准备就要一起来睡觉了哟。请小朋友先回到爸爸妈妈的怀里，待会我们要一起唱一首摇篮曲，准备要跟大家说拜拜喽。我们先来请抱抱你的小朋友，拍拍他的身体。我们先从一开始，今天一开始我们做了一台巴士的轮子转我们这一台轮子呢，在孩子的肚子上转，轻轻摸着孩子的肚子，跟他说晚安喽。
前呢，待会跟大家说拜拜之后，我们要记得先去刷牙，然后再洗1次手，才要准备去上床睡觉。好，我们现在先来练习刷牙。手要擦干哟。接下来呢，我们现在开放4位小朋友，因为待会呢我们要跟大家说晚安了哦。然后呢，我们开放4位小朋友，请爸爸妈妈现在可以开始留言。前4位小朋友，我们待会会唱到小朋友的名字，我们要准备跟大家说晚安了哟。好，现在请抱着你的孩子。如果你是第一次听到这首歌呢，待会这首《Goodbye Song》它是一首3拍子的曲子，所以这个3拍子的曲子呢，很适合你抱着孩子，你要转圈圈也可以，手打开左右摇摇也可以。我们准备用这首《Goodbye Song》跟孩子，帮他们进入梦乡了哟。好待会呢，我们要跟小花、西西、Anna 还有 Sophia 说晚安了哟。好，现在请爸爸妈妈抱着你的孩子。现在规则是，如果你手上有手机的话，你手也可以轻轻拍着你的孩子啊。一起在睡觉前唱歌。在说拜拜之前呢，请大家跟咪咪老师挥挥手或是按一个爱心。好，那我们下次再见了哟，晚安，拜拜 ，See you next time， 拜拜，香香拜拜。